好笑吗？我只看见了一位绝望的机长。稍到一机长在驾驶飞机的途中，突然收到塔台的急促催电。国泰653收到，请回复。国泰653收到，请讲。你飞快点，后边人在催你呢。这时候机长不乐意了，跟他说催什么催，找你投胎呀！泰利呀，是泰利。那个，你给我转接泰利，我跟他好好谈谈。他12级台风泰利呀，在你屁股后边呢。吓得机长全程提速，机长快点，死手快开呀！原本延误的航班硬是被开到提早到达。泰利不是说要跟我好好谈谈吗？咋跑这么快？